车迄个，我就爱想啊，因为我若要甲你总保，我就爱想。这个薄膜哦，我们主要其实不是薄膜，我们主要是管外。我们这个补漏方式哦，是管外的部分。咱即马哦，就是为了要试看是毋是这个水表有问题无？哦，后边迄个先关掉的。哦，就是伊要送水迄个所在先给关咧。关了之后，咱就甲咱的这头前这个麻哦，较准啊死。哦，这个开关，哦，较准啊死。伊若个会乌白色，哦，安尼就是可能水表有歹去。开了伊搁继续洗嘛，因为咱已经冻水啊。照原理来看，伊就应该爱停，但是伊无停过，可能地漏。因为刚刚暴力输出然后再换另外一台机器之后，很压力，很压的，一定掉光啊！在这里地漏修补成功，羊水管地漏，我现在很压重。